养生妙招，去伪存真，健康生活由我开启。欢迎大家来到江苏综艺频道大型健康综艺节目《非常中医之潮流养生》。各位好，我是主持人杨运。大家好，我是主持人天天。我们每期呢会有2支参赛队伍，通过养生知识竞答的这种方式来争夺优先展示才艺的机会。那么最终的获胜队伍呢，将获得养生达人的称号，以及神秘大礼包和现场福利。仲景中药匠心传承经典，本栏目由药材好的仲景牌6味地黄丸冠名播出。是的，希望今天参赛的2支队伍要好好加油。是，首先欢迎我们的2位嘉宾，欢迎潮流养生达人曹阳老师，欢迎。让养生变成潮流，让年纪不是束缚。大家好，我是曹阳，欢迎曹阳老师。我们也非常荣幸的请到了一位专家，南京中医药大学副教授朱瑶教授，欢迎。大家好，我是南京中医药大学朱瑶。欢迎2位专家的坐镇啊！那在现场呢，他们也会跟我们分享很多的养生常识。当然，今天的2支参赛队伍也要好好的来认识一下。好，首先呢是我们的南京红太阳新疆舞艺术团，欢迎你们。另外一位是开心快乐合唱团，欢迎。好，首先我们通过一段短剧来开启今天的话题，请看。很久以前，在一座山下小镇的街市上，有一位老妇人蜷缩在街角，她目光凝重，注视着来来往往的人群，仿佛正在迫切的要寻找一个人。她到底在找谁呢？老夫人，怎么了？我自幼识得一种名贵草药，可以治疗许多疾病。如果有人愿意真心实意地照顾我这个老太婆，我就将这食药的本领传授于她。我有万贯家财，愿以荣华富贵保您安享晚年。您赶紧告诉我，到底是什么药材呀？莫急莫急，且容我问问你。你已是这般富贵人家，为何需要这草药为生？说来惭愧，我虽有家财万贯，却无一官半职。我若是将这草药献给官府，想必也能混个升官的路。想来你并无济世救民的心胸。我一人无法救天下人，但是我将这药材要是给了官府，官府可以救天下的人呀。那你认为得了什么病的人不可以被医治呢？那想必是身患重病无钱医治的人。看来你不是我要找的那个人。这位老妇人非常的失望，她送走了富家子弟，又回到了街角，而眼神又再一次回到人群当中。她等的人真的能出现吗？老人家，这天寒地冻的，你怎么一个人在这儿啊？我无儿无女，只能在此乞讨。快快披上，这要是染了风寒，现在怕是不好找医生啊。谢谢，给你添麻烦了。我看你与我母亲有半分相似，只是家母已逝，患病无医。要是你不嫌弃的话，不妨去我家吧，我一定像对待亲生母亲一样对待你。你有如此的热心肠，我实在不愿给你添麻烦。不麻烦，不麻烦。此处天寒，我们先回家吃点东西，暖暖身子吧。善良的樵夫把老妇人接回了家中，很显然，这位樵夫就是老妇人的最佳人选。而这位老妇人手中到底是什么药呢？我们接着往下看。娘，
娘，让你受苦了。我深知自己大限将至，有一事尚未告诉你。什么事儿啊？我本是山中采药之人，自幼识得一种药材，可以治疗肺热咳嗽、虚劳发热之类的病。如今我要走了，还有好多人等着被医治。我希望你能够采药救人。娘，那是什么药啊？就是这味药，在山中象窑处生长，想必你砍柴的时候也见到过吧？好孩子，知道娘为什么现在才告诉你？您一定是兴起天下穷苦的百姓，想找一个善良的人，因此要救。你真懂我的心，我也能安心的走了。后来，这位樵夫一直以老妇人为榜样，不断的给穷人治病，而受到帮助的穷人们称这味药为知母。好，刚刚我们看到这段短片，给我们展示了一段知母的历史典故啊。这位母亲算是用心良苦，她把最珍贵的药材托付给了最善良的人，也让我们知道了知母这味药材到底是怎么来的。是。至于它有什么作用呢？我们今天在节目当中慢慢的去了解。马上进入到今天的第一个环节——养生问答。在养生问答环节呢，我们一共有7道题，通过按抢答器的方式来进行抢答。其中第4道题和第7道题是我们的特殊题，一共是20分，对，其他题都是10分。是。要记住的是，答对自己队加分，答错可要给对方的队伍来加上分数了。是的，所以今天的比赛将会是跌宕起伏。来，请2支队伍就位。好的，现在2支队伍已经做好准备了。值得一提的是，我待会儿念完题目会有一个3、2、1的倒数，倒数完之后我说请抢答，你们才可以去拍这个抢答键，否则视为犯规。第一次犯规发出警告，第2次犯规直接给对方加10分。太残酷了，所以要遵守我们的比赛规则，是好吗？来，请听第1题，请问李大爷慢性病多年，身体虚弱，去找中医调理。王主任首先对李大爷进行了望闻问切的诊疗。请问这个望闻问切的切的是哪里呢 ？A. 脉搏 B. 胳膊 C. 脖子。倒计时开始，3、2、1，请抢答。谁？哇，这边这个速度是真快啊！对，脉搏 A 脉搏把脉，对吧？就搭脉嘛。回答正确。第一题嘛，简单啊。什么开心、快乐、合唱团，加上10分，加10旗分开得胜，是不是对？来，请听第2题。现在亚健康的人群人数众多，请问以下哪种方式可以调理亚健康 ？A. 均衡食物营养 B. 加强运动 C. 中医调理。这是一个多选题。倒计时，3、2、1，请抢答。来，告诉我答案。我认为3个都应该。所以你选的是 A、B、C。对，应该是3个都都应该。对，可以调理亚每一健康。样都可以调理到我们的身体健康。回答正确。哇，再加10分可以呀！现在20比0领先，现在亚健康的人群越来越多了。太多了。我想我们场上的3位主持人，包括曹阳老师，对吧？应该多多少少都会有，因为我们饮食不规律，作息不规律。刚才这个答案呢，实际上中医调理是一方面，因为为什么按照现在医学讲呢，它这个亚健康人群占到整体人群的75%嘛。然后呢，它这里面呢，像这个营养均衡的这个膳食营养呢，属于这种饮食的这种，包括对于一些疾病的康复期，它都属于这种膳食处方。然后再有呢，就是加强运动。现在运动呢，对于一些疾病患者的这种康复呢，它有运动处方。
所以呢，不管是这个未得病的，还是得了病以后康复的，它都是需要这样的一个干预措施。希望大家都可以拥有一个健康的身体，远离亚健康啊。好，现在目前为止依然是我们这个开心快乐合唱团20分领先，暂时领先啊。不过没有关系，接下来还有机会，而且我们还有20分的大题呢，对不对？好，接下来请听第3题：知柏地黄丸滋阴清热，可以用于阴虚火旺、潮热盗汗、口干咽痛等等。请问，知柏地黄丸的知和柏分别对应什么药材 ？A. 知母、白子仁 ；B. 知母、黄柏 ；C. 知了、黄柏。来，准备倒计时，3、2、1，请抢答。好，来，我们这边的红太阳一手牌 ，A 还是 B？A 是 A。知母、白子仁。还要讨论一下吗？是 B 是 B 是 B 是 B。哎呦，对，回答正确，加10分，加上10分，目前比分是10比20。这道题是有迷惑性的，对吧？感觉白子仁也对，黄柏也对，除了那个知了，有点天马行空了，对吧？把知了，但知了其实也可以入药的，也是中药，也是中药，叫蝉蜕，但不叫知了，叫蝉蜕。对，就是蝉蜕掉了这个壳嘛。对，是的。但是今天我们刚刚聊到了这个知母，那肯定知母是主角呀。是。所以就是正确答案应该是知母和黄柏。为什么不是白子仁？黄柏和白子仁的功效区别在哪里？不太一样。黄柏呢是树皮，因为刚才那个答案其实有点提示，它下面放的2味药就是知母和黄柏树的树皮，它黄色的，然后煮出来药颜色也发黄。它这个白子仁呢，它实际上是种仁类的、果实类的，然后润肠通便。这个黄柏呢是清化湿热，这个有点差别。知母呢是这个就是除烦的、滋阴除烦的一个药，所以呢知柏地黄丸呢，它实际上是在6味地黄丸的基础上加了这个黄柏和知母这2味药，所以叫知柏地黄丸，专门治疗这种阴虚火旺、潮热盗汗。像我们在临床上很多专家用它治疗更年期、女同志更年期综合症。我现在突然觉得咱们这个中药药材的名字真的是千奇百怪。比如说刚刚我还看了一下，像比如说有些中药叫做苏木、文竹，还有的叫做秋桑、半夏。我想问一下朱教授，咱们起这个中药药材的名字，它有没有什么讲究，或者有没有什么规律啊？有规律的，比如像我们讲的这个知母和黄柏嘛，这个黄柏就是因为它颜色发黄，是柏树的树皮，所以呢取的就又叫黄柏皮。像这里面呢黄色的呢，它一般都会以这种黄来命名，因为白色的呢，像这个刚才讲的这种颜色是五色是一种，再有呢就是讲它季节，比如像半夏、夏枯草，它是到了夏天以后呢就枯萎，半夏呢是开到一半的时候，夏天一半的时候。所以秋瑾呢，这个秋瑾木呢，它是秋天的时候，春柴胡呢，春天时候采收。所以呢，中药的药名里面包含了很多时间、空间、色彩以及花叶子皮，比如像辛夷花，就是我们讲的玉兰花、木笔花，有通鼻窍的作用所以它这里面呢有它的特殊的命名方法。长知识了，长知识了。对，所以中医文化真的是博大精深啊。来，准备好，请听第4题。请问，以下哪些症状不属于阴虚？阴虚啊 ，A. 失眠多梦 ，B. 四肢不温 ，C. 形体消瘦。哪一个是不属于阴虚的范畴的？想想好啊，不要被题目迷惑啊！来，准备倒计时，3、2、1，请抢答。谁抢到了？好，哇，我们的2号队这长次是我们开心快乐合唱团抢到了。来，哪一个不属于阴虚的症状？失眠多梦。失眠多梦，对，不属于阴虚，对吧？对，因为失眠多梦是属于五性烦躁，南京话讲。失眠多属于那种肝火旺的。肝火旺。对，烦躁，容易脾气不好的，心焦的人反而容易有这种失眠。对，因为我就失眠。对，但我你就是生活的智慧啊，带来了自己无穷无尽的财富。回答错误。就阿姨说的头头是道，就感觉这题就是他出的，怎么不能输呢？文，我就是这样子的。文，正确答案应该是 B， 四肢不温。什么叫阳虚？阳虚就是缺阳啊，
缺氧就会怕冷啊，四肢不稳怕冷嘛，所以是阳虚的表现。我这样解释的应该是对的吧，教授？基本上是对的啊。但是按我们中医讲呢，人为什么睡不着觉，晚上会失眠？中医叫不寐，就是没法得到正常的睡眠嘛。它的一个核心的病机，按照这个从生理到病理嘛，核心的病机就是阳不入阴，阴不含阳。所以呢，我们中医讲阴阳失交，它就是在这个情况下呢，一般正常情况，如果是像这个刚才这个嘉宾讲的，他这个就是这个湿热体质、形体偏胖的或者有肝火的，他可能晚上睡不着觉。但是对于这个就是阴虚、阴血不足的，所以为什么产后大失血的患者会出现失眠，手术大失血的患者会出现失眠，年纪大的、形体偏瘦、阴液不足的也会出现失眠。所以实际上呢，它也有阴虚导致的失眠。所以这种阳热的只是一方面，只要阴阳失调了，都会导致睡不着觉，是这样的。好了，那现在4题答完之后，你看红太阳暂时领先。是的，4题答完之后，我们的红太阳艺术团有优先表演节目的这个权利。是的，啊，希望你们好好的加油。有请我们的红太阳艺术团带来表演新疆舞。新疆是人间天堂，山美水美花儿开放，美丽新疆是音乐天堂，木卡木的歌声流淌，喀纳斯的水，那拉提的风，蓝天白云和悠悠牧场，哈米尔高原，达格勒玛干，金黄沙漠和连绵雪山，戈壁滩上的胡杨，喀什卡尔的城墙，塔里木河流向远方，戈壁滩上的胡杨，喀什卡尔的城墙，塔里木像美丽新疆，我的故乡美丽新疆。好，感谢我们南京红太阳新疆舞艺术团。好美哦！好美，好美，好美！对对对。我是红太阳新疆舞团的成员佘翠红。啊，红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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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团长还是这位是团长？她是团长啊，来团长介绍一下。对对对。啊，大家好，我是红太阳新疆舞艺术团的陈玉花。啊，花姐啊，对，花姐，红姐。花姐是团长是吧？大家在一块玩。在一块玩。玩了多久了？对呀。成立多久？ 4年了，已经4年了。4年了。 6月份整整4年。整整4年。哎，4年。我有个疑惑，因为就是你们今天跳的是新疆舞，然后再看你们的团名就是南京红太阳新疆舞艺术团，就是你们专注跳新疆舞的一个艺术团是吗？以新疆舞为主，但是我们还有好多别的方面的东西。为什么会想到以新疆舞为主呢？因为其实新疆舞还真的不容易，不好跳的，好多那个小范儿那个小头。是的，对吧？很不容易跳，为什么会跟新疆舞结缘？这个舞的节奏呢比较欢快，所以我们大家都是门口人，然后退休了没事，大家都出来然后玩一玩。而且这个服装也很好看啊。然后我们老师教的也好，我们的老师教的非常好，也专业。然后大家一看，哎呦，跳的这么好，这么专业，都来吧。然后大家都来了。来，我们请曹阳老师来点评一下他们的才艺如何。哇，我们的红太阳新疆舞团啊，真的是非常的棒。从他们整个的服装，你看他们那个假的小辫儿，到他们整个在舞台上面的旋转啊，这个眼神啊，都非常的到位。可见啊，这个新疆舞的确是咱们团当中压箱底的。而且呢，每一位我能够看得出来啊，大家在这个舞蹈当中是收获到了快乐，因为在你们跳舞的过程当中啊，最能够感染到我们的就是你们脸上所带的这一缕的笑容。我们也希望这样的快乐能够伴随着大家每一天在舞团当中都能够每天收获快乐，收获健康。说得好，谢谢真的老师，时刻充满了美丽的笑容。你就是我们南京的迪丽热巴。
鼓励大家，谢谢鼓励大家。是的，谢谢，谢谢。但我觉得他们就是真的很快乐。对对，平时有没有什么养生的小妙招？保健方面是早晨晒太阳，然后跳舞，这个最主要的。9点多钟，早晨9点多钟，然后拉伸，然后它有几个动作，然后几个穴位都要按一下。哪些穴位啊？哎呦，还会按穴位的。哎呀，我们是按穴位的。哦，老师叫我们拉伸，那穴位好几个啊。最主要是有一个足三里。哦，足三里是很重要的。足三里很重要。哎，对，足三里很重要的。然后这个膝盖这个窝，然后按下去，第4个这个第4指那个地方，第4指这里有一个，然后还有脚底拉脚后跟的，拉伸。来，我们请朱老师就是分享一下，就是足三里或者是哪一些穴位会对我们的中老年人的健康起到一些积极的作用。对的，刚才他们讲到这个足三里那个定位还是蛮准的，就是在那个膝眼穴，就犊臂下3寸，实际上就4指，自己骨度分寸嘛，用自己的手量啊，就那个外侧的位置，对，外侧的位置就是足三里。一般按压的时候，它是中医12经络里面足阳明胃经的这个保健穴位，按压以后呢，对健运脾胃有帮助的。同样呢，在手上的这个合谷穴位也可以，就是虎口这个位置，合谷穴，合谷穴按压的时候一般是上下对掐，这样掐的有一点酸酸的，这个有一定好处。它也是健运脾胃的，健运脾胃的。好，再次谢谢2位大姐啊，谢谢你们的分享，来休息一下。谢谢花姐，谢谢红姐，谢谢。好，谢谢阿姨们精彩的表现，唱得真好。对，那接下来我们要继续的进入到我们的答题环节了。是的，虽然现在是红太阳暂时领先，对，但是结果还未必。对，我们的开心快乐还是有机会的。对，最终的获胜队伍才可以获得我们的养生达人的称号，以及我们的神秘大礼包和现场的福利。好，来继续听题，第5题。请问哪些人群不适用知柏地黄丸？不适用啊 ？A. 虚寒性病症患者 ，B. 孕妇 ，C. 吃完感冒药后。这是一个多选题，答案可能不止一个。来，倒计时3秒，3、2、1，请抢答。谁抢到了？好，这边 A、B、C。不管了，哎，这个有点像我们有时候考试没有，对呀，就全选，管他呢，感觉好像每个都对，算了 ，A B C D， 全选了，是送10分嘛？对呀，有什么关系啊？是不是？确定了啊，不改了，不改了，好，回答，蒙对了，蒙对了，可以了。还能给蒙对，是不是？是的，加10分，哟，打平了，你看，两边打平了，是吧？真的是蒙的啊，真的是蒙，不是这样。唯一就是这个虚寒性病症患者为什么不可以适用知柏地黄丸？刚才前面也讲到了，因为它在6味地黄丸的基础上，然后加了黄柏和知母这2味药，所以呢，第一个呢就是吃了感冒药以后，那肯定是感冒才吃感冒药，对吧？所以前面我们节目也讲过，这个感冒的患者不能吃滋阴的药，6味地黄丸、左归丸这些都不宜吃，所以它在6味基础上加的，所以也不适合吃。其次再有呢，这个虚寒病症，因为它这个知母是清热除烦的，滋阴除烦的，然后这个黄柏呢是清化湿热，也是清热的，然后呢清下焦湿热，所以它这2味药呢都是属于偏凉性的药。然后是对于这种阴虚火旺的患者适合，对于虚寒性的体质用完了以后，容易导致它出现一些胃肠道反应了、腹泻了或者这些症状。再有呢，孕妇呢一般是审慎用药，审慎用药，我们中医里面讲孕妇呢有2方面问题，一方面所有立夏的药是不能用的啊，然后再有一方面呢是一些攻竹的药、活血化瘀的药不能用的。毒性的药呢就更不说了，但是这2方面药在怀孕期间是不能用的，所以其实很多孕妇一感冒。这个抗生素不敢吃是正常的，但是其他的感冒药也不吃是不对的。有时候硬扛，那有可能是病毒性的呀，对吧？病毒性的有可能对胎儿有影响，所以一般我们建议像一些感冒小柴胡汤或者是正柴胡这些辨证对的是可以用的。为什么呢？因为它都走上的，不往下走，其实对胎儿没有影响啊。那我还想帮电视机前很多的观众朋友们来问一下，那哪些人群是比较适合来吃我们的知柏地黄丸？知柏地黄丸呢，我们之前做过几个课题，就是关于女性的这个全生命周期的，年轻时候的痛经，然后中医药的干预调理和这个亚健康人群，然后再有这个小产之后、人流术后跟这个产后、大产之后，以及包括这个就是这个更年期，
其实治百地黄丸，我们在检索了全国所有的国医大师、名老中医的一些干预更年期的数据里面，发现治百地黄丸是非常高频的一个。它是对于这种阴虚不足导致的虚火上炎，这个容易出现的这种潮热了、盗汗了、烦躁了等等，效果非常明确。也是很多专家的一个专家共识。所以呢，其实比较适合的人群，尤其在女同志更年期的时候，这个在49岁，中医讲七七嘛，天癸节断经前后，现在医学叫做这个围绝经期综合症，又是以前老百姓讲的更年期综合症。这个时候出现烦躁了、情绪激动了、怕热了或者出汗了、易怒了，这些实际上是非常适合用治百地黄丸啊。好，现在目前30对30打平了。对，好看，要的就是这种效果啊！哎，还有最后2题，最后2题关键了啊！最后2题很关键啊！来，请听第6题。张伯伯今年60岁了，平日里呢喜欢吃生冷的食物，久而久之出现了自汗乏力、心慌气短、四肢不温等症状。请问张伯伯身体是什么虚呢？哎，这个其实刚刚我们已经有聊过。是的。只要你认真听，不难答啊。A 阴虚 ，B 阳虚 ，C 心虚。很简单吧？来，做好准备啊！我觉得肯定是心。来，准备啊！倒计时开始，3、2，请抢答。好，我的天哪！这道题咱们2号队伍可不能再答错了。这要答错的话，真的这场课刚刚就白听了。对呀，多简单呐！刚刚朱教授说了好多遍了。不考虑了，阴虚不考虑了，多大事啊！反正我能蒙对，上次都蒙对了。我有点热。是的。我现在心慌气短。回答。错误。来，手拿过来，给我打个手心。刚才老师他，哎呀，刚才老师都讲过了。朱教授都说了那么多遍了，四肢不温就是怕凉啊，怕凉怎么样？阳虚啊，对吧？怕冷就缺阳气啊，就是阳虚啊。主要阿姨怕答错，心虚。对啊，这会儿心虚，心虚了吧？好，那现在目前为止，咱们这边的这个红太阳艺术团反超了，40分的反超，40分反超啊！咱们这边30分。啊，开心快乐合唱团30分，还有机会，因为最后一道题20分。来，请听题。请问，治百地黄丸最早出现在哪本典籍之中 ？A. 医宗经鉴 B. 金匮要略 C. 本草经。很难的这道题目，因为我估计这3个典籍你们一个都没听过，你们听过的估计只有《本草纲目》，对吧？倒计时，3、2、1，请抢答，拍不拍？好，这边选择不拍。你在考虑就是没把握嘛，好不好？这边依然是秉承了中间这位蓝衣大姐的风格，管他呢，先抢到再说。我今天就认这个抢答嘛，就要起抢的作用啊！啊，蒙一下 C， 本草经。对吧？反正《本草纲目》我听过，《本草经》也应该也不差，对吧？是这个意思。这道题真的太难了，真的。然后这边就蒙了一个就是 C 本草经嘛。好，到底哪一队可以获得养生达人的称号？这道题我们的开心快乐合唱团有没有答对呢 ？A 医宗经鉴当中，所以回答错误。这20分就嫁给我们的红太阳，对吧？躺赢了，你看，恭喜！但是没关系，是不是？咱来一趟开不开心？心态好，心态好。是的，我们还可以表演才艺呢。对，这有什么关系的？是不是？还要把开心快乐、健康展示给大家。我们的主题还没进入呢。就是的，没错啊！你看这样心态多好。好的，所以我们要恭喜我们的红太阳艺术团获得了问答比赛的胜利。恭喜！养生的达人称号送给你们，神秘大礼包送给你们，现场福利送给你们。谢谢。那在这些福利之前呢，我们还是要来欣赏一下对面开心快乐合唱团给我们大家带来的精彩表现。因为红太阳艺术团是舞，接下来我们的开心快乐合唱团是歌，是不是？以歌会舞，我们好好来欣赏一下，有请。夜半
要盼的哟，红军来，岭上开遍哟，一山红。若要盼的哟。欢迎我们的开心快乐合唱团，好听哦！谢谢大家，谢谢主持人，非常的有中气，有份儿啊，有份儿，是不是？谢谢夸奖。来，我们自我介绍一下，从这位蓝衣姑娘开始。蓝衣姑娘，你礼貌吗？姑娘，那个我们是开心和那个快乐合唱团的，我是团的团长。我们这个团队呢，今天来的只是一小部人，我们大概有40多号人。哦，因为人他需要。这个舞台小，他不需要这么多人，所以我们就搞了一个小型的合唱。哦，一般我们都是在外面都是唱大合唱。大合唱，哎，都是人起步都1万多人那种。没有，那真没有，那真没有。团长，我问你一个问题，就是您别介意啊，是不是为了彰显自己团长的身份，今天才在众多的红色当中选择了蓝色的衣服？哎。万绿丛中，人家讲一点红，我这个万绿红中一点蓝。对，不是说我想，因为是领唱。哦，领唱，所以跟他们稍微有点区别，倒不是我特意穿这个衣服。是的，我误会了，不要紧张。团长穿个与众不同的衣服怎么了？对，真是的。有什么不可以吗？我们团长对吧？气质不好吗？领唱的不好吗？非常好。谢谢。而且来抢答不好，但我觉得就勇于拼搏的精神啊，我觉得特别好。是的，不管输赢不重要，是不是？是的。这是我们团队的主唱。哦，主唱，你自我介绍一下。哦，我叫司海红。哎，红大姐。对，现在红姐好多，红姐特别多。怎么把他们聚到一起来搞这个合唱团？我们跟他们这个叫什么红太阳这个艺术团是形式差不多，只是他们是跳舞的形式，我们是唱歌的形式。对，也都是家门口的邻居在一块儿。我们是16年就开始了，一直是等于经常也在到你们电视台已经来过几次，是吧？录过节目，也经常在外面就是演出，但是就是说经验了，就是家里面不谈上好，只是重在参与。展示一下子，老年人要么闲置在家里面就没有自我，这样子上台还总感到我还有点用，是的，老有所开心，是的，对吧？是的。常老师点评一下他们的才艺。哎呀，真的特别的棒啊！我们叫做开心快乐合唱团，但你们今天选择的这首歌曲啊，确实非常有难度的一首歌曲，是来自于我们电影《闪闪的红星》当中的插曲《映山红》。这首歌其实别看歌词不多，但是每一句的难度都非常大，能够感受到我们的主唱实力还是相当的了得的，能带着几10位合唱团团员一起去表演，说明啊，还真的是有2把刷子啊！谢谢。但是今天呢，我们这个领队团长啊，也是很不容易，平时指挥都只能看到背影，今天到我们节目当中来担当主唱了，终于能看到你这个庐山真面目了啊！表现也是相当的出色的。就像刚刚啊，我们这位阿姨说的一样啊，就是唱歌呢能够让你觉得气息通畅了，人越来越有自信了。对，其实这就是我们所有的老年朋友们最需要的。对吧？咱们虽然说是夕阳红，但是也要变成最美夕阳红。我们也要生活的每一天都要充满着美丽，每天都充满着自信。说的太好了，是的，是希望你们可以继续的这样自信的绽放属于你们的光彩，好不好？好，谢谢曹老师，谢谢曹老师。来问一下2位，平时有没有什么养生小妙招，也跟大家分享一下？因为我们是唱歌的，要用气息，对，所以我们经常吃点黄芪。
哦，黄芪是补气的。煲老母鸡汤，煲汤。黄芪煲汤补气非常好，一定是老母鸡汤吗？不一定，老公鸡汤不行。不，公鸡一般不煨汤。公鸡煲什么汤？你家？公鸡不都是烧板栗的吗？搞笑真是。主要是那个荤汤里面都可以放点黄芪，鸽子汤呢？鸽子汤也可以啊。老鳖汤呢？老鳖汤就不要放。你小心一点，你看我们阿姨这个体型还能这样吃吗？哎，偶尔，你需要的，这个需要。难道不喝猪蹄汤吗？猪蹄汤美容。所以说呢，还喝一点枸杞。枸杞是它泡茶的时候放点枸杞，它是明目的，也滋阴的。这个刚好跟我们这个中医老师刚好的能配得上，滋阴，枸杞滋阴，黄芪补气，刚好是对我们唱歌的比较好一点。所以我们请教一下朱瑶老师，就是我有一个疑问，说黄芪补气不假，但黄芪补气有利于唱歌，这个我是打问号的。因为唱歌所需要用的气和我们黄芪补的气，应该可能在概念上还会有一点差别吧？主持人讲这个，其实黄芪是可以，中医讲呢，它这个生黄芪是走表补肺气的，炙黄芪呢是温中健脾的，补脾气的。然后呢，我们这个从发音角度来讲呢，实际上主要2方面。从中医角度，一个发音呢它是肺经。第二个呢，实际就是老百姓讲中气，所以黄芪是可以的，但是一般用炙黄芪会更好一些。炙黄芪就是熟的，熟的。炙就是炙烤的意思。秘制炙过黄芪。对。但是有个问题，就是尤其像就是中老年朋友，他如果是有高血压的情况，一定要注意，因为黄芪它有升压作用。以前我们节目里面讲过，中医有句老话叫用之不当，这个叫用之得当，巴豆砒霜也是救人良药；用之不当，人参黄芪也是杀人毒药。就是指呢，它这个如果有高血压，就是很典型的一个场景。如果用了黄芪、人参，它升血压会导致脑血管意外、脑出血，所以其实也还是要注意啊。然后如果没有高血压情况，还是可以用，没问题的。没有吧？再次要谢谢2位大姐给我们的分享啊！谢谢2位，谢谢你们分享的快乐啊！谢谢杨老师，来，谢谢，休息一下。来，因为刚刚我们的这个红太阳新疆舞艺术团获得了这个比赛的胜利嘛，所以呢，你们有请教朱瑶教授养生秘诀的这样的一个权利，机会难得，是吧？所以呢，今天就好好请教一下，有没有什么养生啊，包括身体上面一些问题，都可以请教朱教授。抓紧时间来。好。请问朱教授，这个我呢就是有胃不大好，有萎缩性的胃炎，我想请问这个教授，在饮食方面要注意哪一些？能不能这个跳新疆舞？就是我喜欢跳新疆舞，能不能跳舞？能跳多长时间？请问一下。萎缩性胃炎是吧？萎缩性胃炎很严重的。这个要注意一点，就是好像就是在西医的概念当中，萎缩性胃炎已经可以几乎就是癌前病变的几率会有一点了。它是这样理解吗？就是如果萎缩性胃炎以前他一般萎缩性胃炎他自己知道的话，一定是做过胃镜。对吧？是的，它是一个镜下的一个疾病诊断，然后呢，这个有的时候往往还做过病理，病理就是取一块组织下来，然后呢，它萎缩性胃炎如果查有肠上皮化生肠化，它那个按照现代医学认为呢是胃癌的癌前病变，但是它如果只是萎缩性胃炎，没有病理上没看到肠化，倒问题不大。但是呢，这个从中医角度讲，他刚才问了一个很细的问题，他就很关心就到底能不能去跳舞的问题。其实理论上讲呢，萎缩性胃炎呢，在这个就是运动上面，适当的运动是有帮助的。因为按我们中医讲呢，中医讲的这种胃痛，这个相当于现在医学的，比如像慢性胃炎、浅表性胃炎，而中医讲的胃痞，就是肚子容易饱胀、嗝气，然后吃完饭以后不舒服、胀的这些，属于我们中医讲的呢，其实胃痞呢，它主要是脾的问题。胃痛呢是胃的问题，所以在中医内科里面就有区分。所以呢，像这种它这个脾虚、运化不好才会出现这种情况。适当的中医讲脾主四肢嘛，适当的去运动运动啊，跳跳舞，对这个其实是有一定的帮助的，没问题的。反而是有利作用。至于它饮食上面讲的呢，萎缩性胃炎呢，其实在这个饮食上面尤其要注意，因为胃病我们中医讲的是3分治7分养，然后呢这个。很多时候呢，治疗是一方面，养护非常重要，因为大家平时吃的太杂了。萎缩性胃炎的患者呢，一般我们讲的这个就是老百姓讲这种不容易消化的，糯米类的这些少吃，糯米、年糕、麻团、糍粑、粽子这些尽量都少一点，吃完以后会加重。再有呢，纤维比较粗的，
像什么韭菜、芹菜，尽量少吃，吃完以后也会刺激消化。对，还有就是比较寒凉的东西，因为很多胃酸胃炎到后期就是老百姓讲的老寒胃，一吹风受凉，他胃就不舒服。所以呢，冷饮、冷水、瓜果、冰啤酒、冰饮料，特别凉性的瓜果，这些尽量不要吃尽量不要吃，要控制，吃完以后会加重嘛再有就是辛辣刺激的，尽量稍微少一点。因为女同志嘛，一般不太喝酒，然后呢，有些男同志胃酸胃炎，喝酒以后也会加重他的病变。对，好，谢谢，谢谢朱教授。真的，有时候心态好了，疾病就远离你，是不是？我们今天来了2支队伍，他们心态都非常好，都非常好，都给我们呈现了非常快乐的一面。对，谢谢你们。好的，谢谢朱教授的分享。当然，今天朱教授准备了很多的这个有关于健康养生的理念，要传达给大家。是的，传达给现场的以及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马上进入今天的潮流养生课堂。马上进入今天的潮流养生课堂。临床上呢，这个亚健康人群呢非常多见，按照世卫组织统计嘛，能占到75%左右。而这个亚健康人群的这个养生调理呢，中医学呢也很有它的优势和特色。一般呢，像我们讲呢，可以通过这个药膳食疗、茶饮方等等。中医学里面讲究治胃病，治胃病呢就是这个对于这种胃病先防、这种预防医学以及它疾病人群以后的病后康复。防止它再次发病，都有起到很重要的作用。所以应该讲呢，这个在我们平时日常生活中呢，这个正常的这种饮食以及相关的这个药膳食疗可以配合来治疗。同时它还有一些运动的一些处方方案，像我们中医讲的这个1568、这个易筋经、五禽戏、六字诀、八段锦，这些呢都是非常好的调养手段。然后今天我们节目里面讲到的这个就是栀果地黄丸呢，它其实呢主体呢还是适用于这个阴虚火旺这一类的人群。像我们讲在临床上呢，尤其像围绝经期这个综合症、更年期综合症这一类的非常适合。然后呢，它主要偏于补这个滋补肾阴、滋阴降火。所以在它这个古籍里面呢，也有就是像用一些汤药送服丸剂，或者是一些茶饮方送服丸剂，所以呢能有效的增强这样的作用。在我们中医传统里面呢，这个栀果呢和六味呢，很多时候传统简单的方法是淡盐水送服。然后呢，也可以配合一些滋阴的这些药茶来，比如像这个黄金、玉竹，这黄金茶、玉竹茶、石斛，可以配合一起增强它的一个滋阴的效果。今天呢，要谢谢2支参赛队伍，也要谢谢2位老师在现场给我们分享了很多的养生方面的常识。我们目的呢，就是希望呢，通过我们的节目给大家传递更多的养生方面的知识，希望大家都能够快乐健康。没错，如果你想了解更多关于健康养生的知识，可以加入到我们抖音、快手、今日头条的官方账号当中，搜索“非常中医”，会有100位名中医守护您的健康。感谢各位收看本期的节目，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啦！再见，拜拜。